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拓。犀角鳞片的最后部分，我留给了个三叠纪时期的原始巨龙们，作为代表恐龙的标志性类群。这群问鼎陆地体型巅峰的王者们，究竟是怎么来的呢？这期我们就来看看恐龙第一王朝原犀角鳞的故事。上主角。这款模型展示的中国龙捕食陆丰龙的场景，是很多人对恐龙第一王朝的印象。似乎兽脚类捕食蜥脚类的模式在大家脑中已经根深蒂固了。然而早住过世的恐龙们只不过是三叠纪时期的延续，恐龙第一王朝的神秘之处应当是三叠纪晚期的这三千万年。从演化树中我们就可以看出，蜥脚类恐龙有一个明显的分水岭，我们熟悉的那些长脖子长尾巴体型硕大的怪物们都属于真蜥脚类这个分支，它们是在早住过灭绝事件之后兴起的。而在这之前，蜥脚类恐龙的主力军是和它们大不相同的原蜥脚类。目前公认的最早期恐龙来自南半球两个晚三叠式卡尼奇的地层，阿根廷的伊斯基瓜阿斯托组和巴西的圣玛利亚组。2.32亿年前，这里是恐龙演化的中心。之前的视频我们介绍过埃龙和原始兽脚龙，当然最早期的蜥脚龙恐龙也是出自这里。月干骨始盗龙是早期恐龙中的大明星，学名的意思是从月干骨来的破晓掠夺者，曾被誉为是世界上最早的恐龙，而它正是蜥脚龙恐龙的原始面貌。没错，刚诞生时的蜥脚龙恐龙和兽脚龙几乎一模一样，同样是一对小犄角，或许这个形态就是蜥臀目的祖先形态。然而始盗龙最奇特的是它同时拥有着肉食性和植食性的牙齿，是一种杂食性动物。那么问题来了，弹幕猜一猜，原始蜥脚类的杂食性是从什么食性演化而来的呢？哎，这就要看另外一个恐龙了。2016年，古生物学家命名了一种出土自巴西圣玛利亚组的原蜥脚类恐龙布氏盗龙。通过系统分析，布氏盗龙、未亚氏盗龙成为了最早的蜥脚类恐龙，演化位置位于蜥脚型亚目的最底部，而它的牙齿形状显示这是一种肉食性动物。这位蜥脚类乃至蜥臀目甚至所有恐龙的祖先都是肉食性的理论提供了佐证。将卡尼奇的恐龙汇总后，我们可以推测蜥脚类的食性经历了从肉食到杂食再到植食的演化过程，在这么短的时间内从肉食走向了完全相反的植食，那真是不羡而放屁不走寻常路呀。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演化呢？我们可以从布氏盗龙的身上窥探一二。布氏盗龙的骨骼保存的比较完整，最重要的是立体的完整头骨通过 CT 扫描可以复原出颅腔的形态，这就让我们看到了最早的恐龙脑子是什么样的。从绝对大小来看，布氏盗龙的脑子很小，只有 1.5 个实打实的黄豆大的脑子。这个蜥脚类的祖先貌似迎合了对植食性恐龙的刻板印象，那就是就他妈跟谁脑袋好死活的。但实际上从相对大小来看，布氏盗龙的脑子反而比那些巨龙们要大。换句话说，后期的蜥脚类确实是变笨了，但这和他们走向植食性有很大的关系。布氏盗龙良好的小脑绒球和较小的嗅觉形态显示他们捕食猎物主要依靠的是视觉而不是嗅觉。而古生物学家对多种蜥脚类恐龙的颅腔进行研究发现，随着蜥脚类恐龙体型的增加，他们的嗅球占据颅腔内空间的比例也变得越来越大，而小脑绒球几乎退化消失。为什么蜥脚类要增强嗅觉弱化视觉呢？因为对于植食性动物来说，强大的嗅觉可以帮助它们识别易于消化的植物，同时也能帮助探测潜在的威胁。而在这样无脑吃的发育下，视觉自然就被淡化了。而且蜥脚类的脑垂体的相对大小也在逐渐扩大，脑垂体可以分泌生长激素促进身体的增长，这或许是后期蜥脚类能长成庞然大物的条件。或许早期蜥脚类的食性转变是环境选择下的巧合，但与其植食性对应的脑部演化却又顺理成章。从和兽脚类几乎一模一样的小型掠食者，到30多米长、几十吨重的地表最强植食性动物，不得不感叹演化的神奇。不过，早期的杂食性蜥脚类并没有延续太久，龙神龙科等物种很快便退出了演化的舞台。在晚三叠式的诺丽起，从汉龙类开始，蜥脚类正式走向了植食性的发展道路。如果说蜥脚类第一阶段的关键词是食性转变，那么第二阶段的关键词就是体型增大。诺丽起早期的汉龙类如黑水龙，体长仅有3米左右，纤细的身躯还难以建立属于他们的帝国。在广布针叶树的盘古大陆，想要成为真正的优势物种，就必须得征服高处的树叶。终于在2.2亿年前，蜥脚类恐龙的始祖巨人出现了，它就是板龙类。板龙类的出现代表着恐龙正式进入了三叠纪巨型动物的行列，从此之后计量蜥脚类的单位也就变成了吨。在南非莱索托地区的下一类特组是蜥脚类第二阶段的黄金演化区域，这里形成了一个以蜥脚类为主导的生态系统。在我们以往的认知中，能占据一个生态系统绝大部分的应该是小型动物，
可下一个特组却是个例外，这里的犀角给占比高达 80%， 而且可都几乎是8米级别的大型植食性犀角类。这就好比现今非洲大草原上大象的数量占了所有生物的一大半，如此霸道的占比让整个下一个月特组几乎没有肉食恐怖。毕竟在三叠纪能对付这种巨物的也只有顶尖的伪鳄类了。这一波犀角类的体型爆发直接把生态等级强行拉高个一大截，可谓是真实创立了一个属于恐龙的巨人之国。不过当时的巨人之国仅在盘古大陆的南方一带，毕竟浩瀚的大沙漠隔绝个南北，巨龙们还无法跨越这个死亡地带。可不出意外的，地球上还是出个意外。约 2.15 亿年前，一颗小陨石侵吻了加拿大东部地区，撞出了一个直径70千米的魁北克之眼，这引发了环境的连锁反应。撞击后不知怎的，岩石的风化明显加剧了，大量的二氧化碳在岩石风化中被吸收变成了碳酸盐。随着大气中二氧化碳浓度的降低，干旱得到缓解，死亡沙漠中出现了一条横跨南北半球的生命通道，这简直就是给巨龙们开了个后门啊！板龙卫是彻底的武则天守寡，失去理智，拍拍屁股起身准备北伐。顺着绿色通道，他们是一路吃一路拉，不知不觉的就抵达了欧洲，成为了最早踏入北半球的犀角类之一。出身巨人之国的板龙卫到了欧洲，那堪称降维打击，五米对一米，优势在握。于是板龙卫横扫了整个欧洲，成为了当时最繁盛的脊椎动物。板龙属就是在此时出现的，在德国、瑞士、法国和格陵兰都发现了它的化石，个体多达数百个。在与恐龙同行的第一集中，有一个深入人心的画面，一群巨大的板龙四肢着地缓缓走来，在腔拱拱的衬托下显得特别震撼。不过板龙属的前肢只有后肢的一半长，还长着防身和觅食用的大爪子，手掌活动范围非常有限，根本无法做出掌心朝下支撑身体的动作。如今霸王龙的袋鼠站姿势已经被完全纠正，可默默无闻的板龙还常常以断手的形象示人，这也导致了一个误区，原犀角类的四足行走是从板龙类开始的。实际上为了支撑庞大的身躯，板龙科采取的策略是先把后肢演化得特别发达，而非靠前肢着地分担体重。但随着体型的进一步增加，双足行走确实给犀角类带来个负担。比如大脚类的里奥哈龙科，他们的前肢长度已经达到了后肢的三分之二，但是活动性却没有提升，在保持身体平衡方面已经有些吃力。但它的背部僵直，肩带固定，还是不适合以四足行走。为了解决日益增长的体型和不平衡双足行走之间的矛盾，犀角类开始了第三阶段的演化，尝试四足形态。首先，一些大脚类开发出了一套半四足的行走模式，它们的前肢灵活度大大提升，演化出抓握能力的同时，也适应了落地辅助行走，这就是犀角型类。阿根廷的鼠龙是犀角型类最原始的物种，刚孵化时身体重心位于胸部，明显是以四足行走，但在年满一岁后，重心会逐渐后移到骨盆，转变成二足行走。最近科学家选取了鼠龙处在不同生长发育阶段的个体标本，研究它的生长规律，发现年轻个体的长骨尤其是股骨存在明显的结构和形态变化。早期个体股骨的切面以纵横的血管间隙为主，起到滋养的作用，中期的以板层和丛状血管为主，而晚期个体的股骨中存在广泛的哈佛式组织，板层逐渐减少，这种变化可能就对应了鼠龙的运动姿势改变。南非下一个月特组的黑丘龙是四足犀角型的代表，它的前肢长度是后肢的 63%， 四肢巨大而沉重。由于它正处于两足到四足的过渡期，前肢辅助行走的能力很弱，所以其四足速度比后期的巨型犀角类还要慢，只有 8.8 千米每小时，有望创造最慢犀角类的吉尼斯纪录。从鼠龙到黑丘龙，犀角型类逐渐从倾向二足行走演化成了倾向四足行走。从肉食性的布什道龙到犀角夏目的诞生，原犀角类的三大阶段演化仅仅花费了1300万年而已。反观此时恐龙的另两大分支，鸟臀目连个靠谱的影子也见不着，兽脚类也还沉浮在巨鳄的淫威之下。可以说原犀角类才是恐龙第一王朝最耀眼的类群。除了外在的行走模式改变，犀角类的内核也在改变。拨开这些沉重巨龙的外表，你会发现它们的骨骼气腔化也在不断增加，这也是犀角类演化的大趋势。正是由于骨骼气腔化程度的不断提升，它们才能在未来演化出藐视所有陆生动物的体型。这时我们再来看看这些复原图，是不是已经有个真犀角类的模样了。阿根廷的莱森龙科是犀角夏目的一个原始分支，身长7到10米，体重1至3吨，具有高度气腔化的颈椎和背椎，颈椎短而高，看起来脖子特别壮实，它们的肩胛骨非常发达，让前肢能更有效的承重，但脚上还没长出大象那样的肉垫。莱森龙科所处的环境生长着大量低矮的种子蕨类植物，
这是他们的主食。过去以低矮植物为食的啃食兽类已经衰落，所以蜥脚类演化出了莱森公科这样的扫地机来填补生态位。同时，莱森公科还继承了早期恐龙的神迹，在幼年时会加速生长，生长速度能达到晚期蜥脚类的三倍。这种高速生长需要消耗大量的食物，而种子蕨是一种喜水的植物，每逢旱季便会减产，所以莱森公科还改进了生长模式，当食物充足时就疯狂成长，当食物匮乏时就猥琐发育。这种易速生长在骨骼上留下了一圈圈裂痕，就像树干一样。此时无论是原蜥脚类还是早期的蜥脚下目，都达到了演化的顶峰，巨型化、多样化、数量多、分布广，它们让恐龙首次在陆地生态系统中占据了主导地位。即便是三叠纪末大灭绝后，这个格局仍然没有被打破，火山齿龙等沉重龙类依然在悠闲地漫步，大锥龙科甚至完成了全大陆的开拓，只不过他们的敌对从伪鳄类变成了师出同门的兽脚类。然而接踵而至的早柱龟灭绝还是断送了这个恐龙时代的第一帝国，诸国盛世没有个始祖巨人的脚印，但整个星球都将在他们的地名下颤抖。